奥德利夫人的秘密。玛丽伊丽莎白·布雷登。第17章。在城堡客栈，菲比·马克思把从男爵的侄子领进的小客厅位于底楼，仅用一层薄薄的板条和灰泥墙与店主夫妇所住的小酒馆隔开。可以说，那位监督城堡客栈建造的聪明建筑师，曾煞费苦心地确保建筑只使用最脆弱、最单薄的材料，好让似乎偏爱这片无遮无挡之地的风，能够尽情施展它的威力。因此，他们用劣质的木工代替了坚固的砖石结构，摇摇欲坠的天花板由脆弱的横梁支撑着。每逢暴风雨来临，这些横梁都像是要它落到在场人的头上。门都有一个特点，就是关不严实，所以总是砰砰作响。窗户的构造也很奇特，关着的时候会漏风，打开的时候反而不漏风。一位天才之手设计了这家偏僻的乡村客栈，使得无论是木工的任何一部分，还是破旧建筑中使用的任何一块灰泥，在他那不知疲倦的敌人最轻微的攻击下，都会暴露出各自的弱点。罗伯特带着一丝无可奈何的微笑环顾四周。这里与奥德利庄园奢华舒适的环境相比，无疑是天壤之别。这位年轻的律师宁愿选择这家令人沮丧的乡村客栈，也不愿回到他在无花果树庭院舒适温馨的住所。这真是一种奇怪的任性。然而，他随身带来了他的家当：一支德国烟斗、一罐烟草、6本法国小说，以及他那2条忠心耿耿、备受宠爱的狗。他们坐在小小的、冒着烟的壁炉前瑟瑟发抖，时不时吠叫几声，谨慎地要求一些点心。罗伯特·奥德利先生打量着他的新住所时，菲比·马克思叫来了那个经常替他跑腿的村童。他们走进厨房，他递给他一张折叠整齐、用蜡仔细封好的小纸条。你知道奥德利庄园在哪儿吗？知道，夫人。如果你今天晚上把这封信送到那里，并且确保它交到奥德利夫人手中，我就给你一个先令。好的，夫人。你明白吗？要求见夫人，你可以说你有一个口信，不是纸条。记住，是菲比·马克思的口信。见到他的时候，亲手把这个交给他。好的，夫人。你不会忘了吧？不会，夫人。那你走吧。男孩没有等他重复吩咐，片刻之后，便飞快地跑上陡峭的小路，来到通往奥德利庄园的下坡路口。菲比·马克思走到窗前，注视着男孩黑色的身影消失在漆黑的冬夜里。如果我待在这里会出什么乱子，他想，无论如何，夫人都会及时知道的。菲比亲自端来了精心准备的茶盘和一盘盖着盖子的火腿鸡蛋，这是他为这位不速之客烹制的。他浅色的头发梳成简单的辫子，那件珍珠灰色的连衣裙非常合身，仿佛是他身体的一部分。他的衣着和他本人一样，都呈现出一种中性的色调，没有鲜艳的粉色蝴蝶结，也没有沙沙作响的丝绸连衣裙，来彰显这位客栈老板娘的富有。菲比·马克思是一个从不失去个性的人，他沉默寡言，矜持内敛，似乎总是掌控着一切，不受外界任何影响。罗伯特注视着他铺好桌布，把桌子移进壁炉。他想，是个能保守秘密的女人。当马克思夫人在房间里走来走去，从茶壶到茶叶罐，又从茶叶罐到炉子上嘶嘶作响的水壶时，狗儿们带着几分怀疑的目光注视着他沉默的身影。
马克思夫人，您能帮我倒杯茶吗？罗伯特问道。他坐在一张马毛扶手椅上，那椅子仿佛是为他量身定做的一样合身。先生，您是直接从奥德利庄园来的吗？菲比一边问，一边递给他糖罐。是的，我1个小时前才离开我姑妈家。夫人她好吗，先生？是的，她很好。她还是像以前一样快乐无忧吗，先生？像以前一样快乐无忧。菲比给奥德利先生倒完茶，正准备悄悄退下，但当他的手刚放到门把上时，他又开口了。您认识奥德利夫人的时候，她还是露西·格雷厄姆小姐，对吗？他问道。是的，先生。夫人在道森先生家当家庭女教师的时候，我就住在那里。哦，她在医生家工作了很长时间吗？1年半，先生。她是从伦敦来的吗？是的，先生。她是孤儿吗？是的，先生。她那时也像现在这样总是那么快乐吗？总是这样，先生。罗伯特喝完茶，把杯子递给马克思小姐，他们的目光相遇了。他的眼神中带着一种模糊不清的神情，而她的眼神则锐利而审视。这个女人在证人席上会表现得很好，他想。需要一个非常精明的律师才能在盘问中难住她。他喝完第2杯茶，推开盘子，喂了狗，然后点燃了烟斗。菲比则端走了茶具。风在冰冷的旷野和光秃秃的树林间呼啸，猛烈地敲打着窗框。这2扇窗户和门之间的三角气流，并不能给这个房间带来多少舒适感。罗伯特咕哝道，而且有些处境确实比膝盖浸在冷水里更令人愉快。他拨忘了炉火，抚摸着狗，穿上外套，把一张破旧不堪的旧沙发拖到壁炉前，用旅行毯盖住双腿，然后舒展身体躺在狭窄的马毛垫子上，抽着烟斗，凝视着灰蓝色的烟雾袅袅升向褪色的天花板。不，他又咕哝了一句，这个女人知道怎么保守秘密。控方律师休想从她嘴里套出什么话来。我说过，小酒馆本身与罗伯特所住的房间仅隔着一层板条和灰泥墙。这位年轻的律师能听到2、3个镇上的商贩和几个农夫在酒吧里谈笑风生，卢克·马克思则给他们端上他们点的酒水。他常常能清楚地听到他们的话，尤其是酒馆老板的话，因为他说话声音洪亮刺耳，而且比任何一个顾客都更喜欢吹牛。这家伙是个蠢货，罗伯特放下烟斗说，过一会儿我去跟他聊聊。他一直等到城堡客栈的最后几位客人相继离开，卢克·马克思在送走最后一位客人后锁上前门，才悄悄地走进店主夫妇正坐着的酒吧。菲比坐在一张小桌子旁做针线活，桌上放着一个整洁的针线盒，里面所有的线轴和闪亮的缝纫针都各就其位。她正在缝补丈夫那双粗笨脚上穿的厚厚的灰色袜子，但她干活的细致程度，仿佛是在缝补奥德利夫人的柔软丝袜。我说过，她不受外界任何影响。她性格中那种模糊的优雅感，无论是在城堡客栈与粗鲁的丈夫相处时，还是在奥德利夫人迷人的梳妆室里，都同样明显。罗伯特走进酒吧时，他猛地抬起头，他那双浅灰色的眼睛里闪过一丝困惑。
当他的目光先从奥德利先生转向卢克·马克思时，那困惑又变成了一种痛苦，不，几乎是恐惧的表情。我来聊几分钟再睡觉，罗伯特说，在噼啪作响的炉火前坐了下来。马克思夫人，您介意我抽雪茄吗？我是说，抽一支，他解释道。一点也不介意，先生。我整天和客人们一起抽烟，你竟然会介意一点烟味？马克思先生咕哝道。罗伯特用非比为装饰壁炉而做的金色直捻点燃了雪茄，若有所思地抽了几口，才开口说话。马克思先生，我想请您谈谈斯坦宁山的情况。过了一会儿，他说。没什么好说的，卢克带着刺耳的笑容回答。在所有男人可能去的地方里，这儿大概是最无聊的了。倒不是说生意不好，这点我没什么可抱怨的。但我更希望在切尔姆斯福德、布伦特伍德或者罗姆福德，或者其他什么热闹点的地方开家酒馆，而且我本可以做到的。他不满地补充道。如果那些人不那么小气的话。丈夫咕哝着抱怨时，菲比从针线活上抬起头，对他说话。卢克，我们忘了关啤酒厂的门了，他说，你跟我一起去，帮我把门栓插上好吗？啤酒厂的门今晚可以等等，马克思先生回答，我现在刚坐下来好好抽袋烟，不打算起来。他说着，从壁炉架的一角拿起一支长长的陶制烟斗，开始慢条斯理地装填烟丝。卢克，啤酒厂的门开着，我心里不踏实，他妻子抱怨道，这一带总有流浪汉，如果门栓没插上，他们很容易就能进来。那你自己去插上，马克思先生厉声说道。太重了。那就让他等着吧。如果你这么娇贵，连门栓都抬不动的话，你突然对啤酒厂的门这么上心了，我想你是不想我在这位先生面前开口说话吧？就是这么回事。哦，不用皱眉头让我闭嘴。你总是想在我开口之前就打断我，但我不会让你得逞的。你听见没有？我不会让你得逞的。菲比·马克思耸了耸肩，叠好针线活，合上针线盒，双手交叉放在裙子上，一双灰色的眼睛凝视着丈夫那张粗野的脸。那么您不太喜欢住在斯坦宁山？罗伯特礼貌地问道，似乎想转换话题。不喜欢，卢克回答，我才不管谁知道呢。而且，就像我刚才说的，如果那些人不那么小气，我本可以在一个繁华的城镇里拥有一家酒馆，而不是在这个破败的村庄里。刮大风的时候，男人的头发都会被吹掉。50英镑算什么？100英镑又算什么？卢克，卢克，不，你别想用你的卢克。卢克来阻止我说话。马克思先生在他妻子打断他时回答，我再说一遍，100英镑算什么？不，罗伯特·奥德利插话道。他用洪亮清晰的声音对卢克·马克思说话，但目光却紧紧地盯着菲比·马克思痛苦的脸庞。对于一个像你一样，或者更准确地说，像你的妻子一样，对有关人员拥有那种权利的人来说，100英镑又算得了什么呢？菲比的脸平时总是很苍白，似乎不可能再变得更苍白了。但是当他在罗伯特·奥德利审视的目光下垂下眼睑时，他那原本就白皙的肤色明显的又变了变。差一刻12点。罗伯特看了看表说，对于斯坦宁山这样安静的村庄来说，有点晚了。晚安，我的好房东。晚安，
马克思夫人，我早上9点之前不需要剃须水。